在义乌佛坛也吃上了贵州的洋芋饭了。今天阿俊兄弟刚好回佛坛，我们又探讨了好久呀，还说一定要请我吃完饭再走。上次你请我吃最贵的面条，这一次就吃面，然后我们两个不吃面，这样吗？佛坛好像也开了一家，我们去吃那个，10几块钱，我操，太便宜了，真的，那就请你去吃最便宜的饭好了。可以。这一家店选的位置是真的好，义乌首位拥有私人飞机的老板的企业的对门，佛坛镇方山路上土家洋芋饭。这店里的生意还蛮好的，刚走进店内就遇到了熟人。发好了不啦？发好了，来那么大准备了？啊，米多一些米来个。发好了。还是。那我能不能录外卖去不啦？对，现在录外卖，送外卖那个紧。最近是谁走漏了风声啊？我空的时间去送外卖都被人知道了。节目自助啊，免费。像你话米汤呀，就变成那个土豪你了。哦，早。哦，不得早了，别6、7成。哟，暑假工资发了啊？别那个奢华的那个米吞了啊。看着来吃的人都是每人一碗小菜，我也学着拿一点多。白萝卜、萝卜干、折耳根我是吃不来，这个辣酱看起来很可以，再加一点黑木耳，我也没有客气，满满的搞了一碗。13块为我红茶一免费啊！红茶免费，小菜免费。好，红茶还是康师傅的嘞，我以为是杂牌的，我没认出来，不是帅师傅。妹妹，你吃什么？这里的汤看起来也不错。对，老板你怎么这么厉害的嘞？小鱼不能看。怎么这么厉害的啊？烧啥家开起来？哎呦啊！哎呦，闻着还挺香的，我那个年了。谢谢啊。今天在义乌吃上了来自贵州的土家13块一份，这个排面可以吧？绝对可以啊，绝对可以，是可以啊。人都少掉了，拌出来更好看。人都少掉了，这5个菜。对。你看来可以啊，真可以啊。对，这做饭是哪边2块啊？但是啊，加这个东西会更好吃啊。再加秘制酱料。您加啥东西的？我帮你倒一下吧，帮你倒一下啊。好，倒了。这个拌进去，秘制酱料，你就放得下。这一拌进去，这个饭里面就更丰富了。对于我这样的打工人来说，中午饭不要太难吃就行了，何况是这么好吃，直接开涮就行了，根本就停不下来。不加都已经很好吃了，哎呀，浪费钱真的是，这么客气干什么呢？他这个真的太正宗了，讲实话，我们义乌人的话，这个就可能不一定适合，不一定能习惯，真的跟我朋友家里做的差不多。这东西你吃不来是不是？我试试看。我吃不来这个。就这样的呀。还带点酸，对，就是味道。还带点甜，它就这样的。我都说过了，这几个腊肉，腊肉我是喜欢吃的，都很正宗，很正宗。这排骨汤的碗是大的，确实很大一碗。9块钱一碗，正经不啦？便宜，是正经啊，而且4块肉里面有。吃到一半，兄弟还要给我叫一个酒过来，我真的是无语了。我又不是酒鬼，我也是很少喝酒的，特别是中午饭，那肯定是不喝的。这个排骨汤呢，就很像那个排骨饭里面那个做法，这味道就差。有汤下饭那就更过瘾了，吃完了一口都没有剩。看似简单的洋芋配米饭，却藏着土家风味的精髓啊！米和洋芋的搭配真的是绝呀！今天真是感谢我兄弟啊，让我吃到了来自贵州的洋芋饭。感恩每一次遇见让我吃到不同风味的美食，见识到各种风景。期待走街串巷的我早日邂逅更多美食，遇见更好的风景。